这个各位同仁哦，那上工的，我们开始工作吧，就这样。好的。请市长致辞。这个各位同仁哦，那上工的，我们开始工作吧，就这样。好的，我们现在马上开始工作。春天从高雄登陆。让海峡用每一阵潮水，让潮水用每一阵浪花，向长长的提案呼喊，让春天从高雄登陆。Honorable guests, a year ago, no one believed that I would be standing here today. 请宣誓。于是以至诚，恪遵国家法令，尽忠职守。报效国家。刘明龙为本府环境保护局局长，黄景茂为本府都市发展局局长。市长，我们有请。誓词：于市以至诚，恪遵国家法令，尽忠职守。报效国家。各位，首先欢迎副市长李四川。劳动局赖香林局长，卫生局黄世杰局长。环境保护局刘明龙局长，都市发展局黄景茂局长。那您有没有什么拿手绝活可以说一下？模仿不是我的专长。对，东西卖得出去，人进得来，高雄发大财。但是有头发，有头发，那我现在要剃掉了。各位长官、各位同仁，让我们再度的以掌声来恭贺我们所有的新任副市长及政务首长。好的，我们现在马上开始工作。谢谢市长、各位来宾、各位亲爱的长官同仁。现在台北市政府副市长及一级机关政务首长的就职典礼礼程，让。局局长吴明昌，从各地找来很多很多的美食来秀一下。欢迎市府新团队，据就位。首先欢迎副市长李四川。